江西的朋友，我们一起飙高好不好？可以吗？来来，继续唱。哇呜哇呜哇呜哇！爱要耐心等待，仔细思考，看着分手鸟，听他空白的笑和喧闹，真心的拥抱，我相信这世界上你一定会遇到对的人出现。终于第二，所以这边大家等一下回去每人五包伴手礼回去好不好？也太幸福了吧，掌声理事长来拍手。哦，好，因为我们满千有可以抽住宿券啊，也太好了吧。所以我们也有抽吗？你来啊，你要买多少？你要以爱你的身价哦。就大家很幸福啊，来听演出看表演，然后还有奖品，然后你看那边一整排吃的，然后文创啦等等，就把所有串在一起。那你今天不要回去啊，跟刚我跟刘芒德老师说的一样，不要回去。不行，我看到这么多吃的，我看我刚刚跟同事说，哦，我们待会唱完的时候，对，就每一摊都买好了。当然，第一摊买完，最后一摊然后就去泡个温泉，然后明天再去健身房跑个两个小时。没关系，演唱会都开完了。最主要还是要欢迎，全国各地的好朋友到来礁溪。礁溪在历年我们得到了全国的十大温泉的一个奖项，那最近两年我们又获得观光局的我们的服务奖的第一名，我们伴手礼的第二名，再再显示我们来自各县市的乡亲对于礁溪的支持。那我这边我要再次感谢各位。不再有伤心的人。